大家好，我是 Dr. 温，今天来聊聊打鼾及睡眠呼吸中止症。打鼾是因为空气在呼吸过程中通过鼻子和喉咙时受到阻塞或震动所产生的声音。阻塞或震动可能由多种原因引起，例如喉部肥厚或松弛、鼻子问题，如果鼻子内的组织过度膨胀或阻塞，睡姿不正确可能会导致喉部和舌头位置不正确，进而引起空气流动的阻塞和震动。饮酒、吸烟和使用镇静剂等物质也可能导致打鼾声，这些物质会影响肌肉和神经系统的功能，进而导致呼吸道收缩和形成噪音。而打鼾常会合并睡眠呼吸中止症 （sleep apnea）， 特别是在中老年人中更为常见。根据统计数据，睡眠呼吸中止症的发病率约为 5% 到 15%， 其中男性比女性更容易罹患此症状。睡眠呼吸中止症的主要症状是呼吸暂停，这意味着在睡眠时，患者的呼吸会在几秒钟或数分钟内暂停，这可能会导致患者脑部产生缺氧。其他症状包括夜间多次起床、头痛疲累、白天嗜睡等。长期患有睡眠呼吸中止症可能会导致记忆力下降、焦虑、抑郁等心理问题，甚至高血压、心脏病、中风等严重疾病。睡眠呼吸中止症的原因有很多，大多由于睡眠时喉部和舌头位置不正确，阻塞了呼吸道，进而导致呼吸暂停。此外，肥胖、鼻子鼻塞、饮酒、吸烟等也是导致睡眠呼吸中止症的可能原因。治疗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方法取决于其严重程度。轻度睡眠呼吸中止症可以透过改变睡姿、减轻体重、戒烟和避免饮酒等方式进行治疗。中度和重度睡眠呼吸中止症可能需要使用呼吸机 （SPAP） 或口腔内矫正器 （OT） 等治疗方法。此外，手术也可以是治疗睡眠呼吸中止症的一种选择。如果您有以上症状，建议尽早就医进行检查和诊断。在诊断确定后，患者应严格遵守医生的治疗方案，以免影响自身身体健康和生活质量。同时，患者还应注意生活习惯，例如保持适当的体重、戒烟、减少酒精等，以减少睡眠呼吸中止症的发生率。睡眠呼吸中止症造成的缺氧是一个慢性的隐形杀手，在不知不觉中就损害我们的脑部及身体。希望透过今天的分享，能让我们远离并预防睡眠呼吸中止。好了，那这期分享就到这，我是 Dr. 温，我们下期见。